好，今天是2004年5月22号，上文课该讲第11课了吧？第11课，咱们还把9课、10课呢，那个主要的东西读一遍。咱们还翻到43页。现在是讲下加字，下加字一共是4个，但是最后那个娃呢不影响发音，所以带上这个就不用学，所以呢等于是学3个后加字。上2节课各学了一个牙一个拉，这节课呢学这个拉。这个在学这个拉之前呢，把那个牙跟拉的那个呢练习再读一下。从43页的第9课是下加字牙，下加字牙呢就等于在原来的那个声母上呢加个一，一啊牙嘛，它那个发音是一，就等于在原来声母后边加个一，所以这个规则比较简单，主要就是练习。咱们再来练习一下。嘎呀的加，嘎呀的加，这不是，这是这个读音哈。好，咱们后边就开始读这个读音啊。下，鸡，接，叫，掐，恰，q，k，克，卡，强，起，曲，且，加，掐，七，下，错，强，强，且，娘，牛，娘，女儿。下边这个才是传承拼读法。嘎呀的嘎，卡呀的卡塔克，卡呀的卡塔克，卡呀的强啊强，卡呀的强啊强，他呀的掐他呀的掐卡恰，他呀的掐卡恰，他呀的掐撒切，他呀的掐撒切，他呀的掐马撒强，他呀的掐马撒强。翻过来，卡呀的掐铁骨气，卡呀的掐铁骨气，卡呀的掐那若缺他缺，卡呀的掐那若缺他缺，他呀的掐那若错卡撒错，他呀的掐那若错卡撒错，马呀的娘那若牛啊牛，马呀的娘那若牛啊牛，例词也读一遍啊。刚才那个倒数第2个，他呀的掐那若错，我读的对吧？错卡撒错，对啊，例词啊，这是七，强，恰猜了，七波，信，强，穷，且，牛，
七让下翘练习修让这是轻巴下来球且麻起两安扭蛙停开班特清仓跳嘎ขึ้น内穷第四个也念一下啊，强第十课咱们也来它一遍，直接就读这个传统拼读，前头这个也读一下吧。沙中记，这个是沙军沙做第二组哈天七下边一个差天出第三组虫起沙山西马沙中细做传统拼读法，卡拉的叉卡叉卡拉的叉卡叉爬拉的查那禅爬拉的查那禅卡拉的查卡萨查卡拉的查卡萨查哈拉的沙那商哈拉的沙那商沙拉的沙撒塞沙拉的沙撒塞哈拉的叉写不出哈拉的叉写不出卡拉的查那若丑卡法丑卡拉的查那若丑卡法丑好像上一次就是这个读的这个不熟练一点，再来从头再来，从那个上边那个再来一个帕拉的叉写不就出哈拉的叉写不就出卡拉的查那若丑卡法丑卡拉的查那若丑卡法丑卡拉的查那若丑卡法丑卡拉的查给顾齐法齐卡拉的查给顾齐法齐卡拉的沙给顾西拉西卡拉的沙给顾西拉西沙拉的沙写就松哪松沙拉的沙写就松哪松
过来例词也读它一遍。差七冲齐不对，读错了啊，那个声读错了。齐，第二个齐，第七个齐，楚，前，朔，切细，西句，醒针，车任，出究，扯蛙，中国，公社，你就照着他那个拼，这就是练习拼音。不管他这个意思，这是要用他的拼音字母来拼外来词。这个在藏文里头也是现代语里头是大量的，咱们佛经里头没有这个，所以这个练习不练习也无所谓了啊。咱们下边来少数啊，成妞，出包，下边的练习是勤，我读的对吗？不对，吃音勤，你就硬拼吃音勤。咱们来试试啊，勤，吃音勤，第二个吃鱼，吃鱼，你没事自己就多练吃跟鱼，吃鱼，对。第三个楚，最后有一个波的那个口型，楚，第四个是楚，起妈，戳娃，插钩，长波，缺面，重启，重义，起对，庆，空车，桑，三妈，说恰，车妹，第四个练习，扎，中，沙，好，咱们来学今天再学了拉，下家字就学完了，然后后边呢咱们学上家字，前家字我看了一下，咱们后边上家字那个里头第一课那个发音不变好学，咱们就读一读，把那个第一课跟第二课合并起来，后边那个前家字也是第一课也好学，跟第二课合并起来，这样呢到这个还有5次课，到最后一节课咱们就把所有的不是所有的课了，就除了后边那个总结课练习课咱们就学完了，到下学期开始来了之后呢，咱们就复习一下，把后边那个总结课学一下再复习，然后就开新课咱们就那个讲文法书已经买好了，下节课来了之后咱们学2课这个，然后就接着学。下边看这个第11课下家字拉，
下夹子拉呢，咱们这个前头讲那个拼音规则呀，咱们不是已经讲了有大概4、5句还是5、6句话，我现在忘了啊。现在这个拉呢特殊一点，就需要总结一句拼音规则。这个用它总结了拼音规则呢，这个就是能够这3个下夹字呢，就它特殊一点。总结一句什么拼音规则呢？叫下夹字拉，你写上叫喧宾夺主。你那个先写上这个词儿。哎，这就是一句拼音规则，下夹字拉，喧宾夺主。为什么要用这个词儿呢？这样大家印象深，一听就知道怎么回事了。什么叫喧宾夺主呢？就是说，这个录音好像感觉声音跟大似的，什么地方音量无所谓，不管它了。这个什么叫喧宾夺主呢？就是人家别的下夹字啊，加了这个下夹字之后，读的还是基字，因为你下夹字挂上嘛，雅大、喇大是挂在人家基字下边的，读的时候呢，还是读基字的音，在基字的音上呢发生一个变化，这是本来下夹字这意思。这个拉呢就有点这个不像话，就有点这个强盗意味。谁一挂上它呀，就得读它，就基字就不起作用了。不管谁，只要一挂上那个拉，就得读拉，就不读这个喧宾夺主。挂上它，本来他是客人，人家那个基字是主人，结果谁挂上他呢，倒霉了，自己就丢了，他成了主人了，所以叫喧宾夺主。就是所有的下夹字拉都要读这个他的音，就不读基字了，那就不管谁挂上拉都读拉。但是它本身呢也发生一个变化，就是什么呢？拉本来是2声，是声调，它挂成下夹字之后，就是它上边带一个帽啊，它就变成平声了，变成1声了，变成拉。哎，拉，你看这一下你喧宾夺主一句话你就记住怎么回事了。就是说下夹字拉，喧宾夺主什么意思呢？本来你挂在人家那儿，你是客人，结果这个谁一挂，你看挂牙挂这个牙都是还是读基字，可是这儿呢都按照基字来发音，可是这一挂拉呢，基字丢了，不管基字了，不管谁一挂拉都得读拉。哎，但是这个拉呢也被迫的有点改变，就是它因为上边有一个基字带上一个帽，一戴帽呢一压不敢升了，老老实实平声1声念拉。完了，这节课的这个拼音规则就学完了，下边就是练习，咱们来练习啊。所以这个拼音规则呢，后边可能还有后边还有1、2句。拼音规则很简单，你看这个就拼音规则就完了。咱们来练习读啊。先看第一个，咱们呀就以后不管是加在谁的下边，因为你在书上一看，你不记加谁，就是一看到后夹字是拉。不是那个下夹字是拉，这样就怎么读呢？就直接读拉，哎，就是读成1声。咱们看啊，第一个呢就读拉，第二个读撸，第三个读落，哎，因为后边跟那个后夹字卡，后夹字卡啪撒是把调摁下来，所以1声就变成4声了。最后一个是读隆，哎，前边是1声平声，所以就成了不能读龙。哎，它一戴帽啊，后边还有这种现象，你就有这么印象，一戴帽，哎，改变了，就成平声了，给它都画平了。第一行再读一下啊，拉、撸、落、隆，哎，这个还比较好读啊，就是变个调。第二行拉、撸、落，哎，你看好掌握吧？这节课好掌握。第三行拉、浪、路，哎，它没有那个就是这个音不变，调变，所以呢，而且你不管上夹字是谁，哎，不管上夹字是谁，
只要一加拉就念就一加拉就念拉。在第四行拉拉浪隆，第五行拉落落，哎，那个爬要发一个波的那个口型，落隆隆，这个是律，哎，噜加上沙要把调摁下来读4声，然后那个乌呢要变成吁，所以是律，哎律。咱们把上边这一套先这个再回头读一遍啊，拉噜落隆拉噜落拉落浪路拉浪隆拉落隆律。最后这个呢特殊一点，这是一个特殊现象，见的情况也比较少，也比较特殊，所以就特殊的记得就行了。就是上加字是撒的时候呢，它念打，这是特殊，你就作为特殊的情况记就行了。上加字是撒，下加字是拉的时候，它念打。这个打前头加那个恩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前头要加个要加个鼻音。打，哎，就是前头加个鼻音，打，哎，这个意思。咱们读一下后边那俩字啊，你看这就成了朵，哎，它那个声母就发的音，韵母是朵。下边后边那个呢，声母还是的，韵母变成了约，而且要发3声，因为沙它不但变这个音还变调，所以就成了绝。哎，这个特殊的咱们再读它一遍啊，打朵绝。这个读音的练习就练习到这儿。下边这个娃呢，发音不变，不影响发音，咱们也读一遍吧，因为这个总是课文，咱们也读一遍啊。嘎咔娘塔哈霞啦虾哈查哎，你看上加字也没有影响发音，下加字也没有影响发音。另外介绍一下这个发音的这个叫这个就是下加字拉，你看它这个写法呢是在下边带一个小三角，这个小三角呢发音叫苏，我看前边呢有没有啊？应该在前边那个表上有。哦，对，你们翻到42页，翻到42页。42页，你看那个表的最后最下边啊，就是那娃。这个娃呢，它的名称叫这个娃属，是吧？但是呢，娃如果这个后边是闭元音，这个啊就应该发而且呢，它在发音的时候呢，就把前头那个乌啊娃的那个乌呢就给省略了。这样的话呢，就光发一个所以这个名称就变成了苏。我给你写一下，你标在那儿，就是这个表的这个娃的读音是啊加一个小帽子，就念
这个本来前头应该读瓦，这个呢它给省略掉了，就读然后苏呢，这个是2声，带一个这个 v， 这个符号代表2声，然后斯乌苏，它是这个长苏，因为后边还有一个那个然是能把这个乌延长，所以写2个，这样的话呢读起来就是苏，哎，这是它的名称。咱们再倒上去看第3行那个拉的名称，前边那个第1行呢是雅大，第2行是拉大，第3行啊不是直接读拉大，它是把那个大前头的那个爬呀那个波念出来，念拉不大，这个拉不是变成那个就是平声嘛，所以呢念拉不大，拉不大。哎，我也把这个拼音写上，就是拉，然后变成这个拉波，这个波，这个发一个波的音，这个是1声，这是前边，后边呢还是大，还是4声，哎，拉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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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这个波不用发出来，就发一个波的口声就行。拉大，拉大，苏，这是它的名称。咱们再翻回来，咱们练练这个传统拼读法。为了加深印象呢，这个刚过了中午，吃饱了喝足了，现在有点晕哈。咱们多读一读啊，读一读提精神。把那个50页的那个刚才那个上边变音的那个呀，喧宾夺主的那个方阵再读一遍啊。看好了，这就是多熏习，就是多这个重复了。看着啊，练反应。第一个啊，拉、撸、落、隆、拉、撸、落、拉、落。浪、路、拉、浪、隆、拉、隆、律、打、抖、叠。好，咱们那个传统拼读法读一读啊，咱们就下午了困，咱们就多读啊。第一个啊，嘎拉不大拉，嘎拉大拉，对。第二个，爬拉大拉拿撒浪，爬拉大拉拿撒浪，对，爬拉大拉拿撒浪，拉拉大拉卡拉。拉拉大拉卡拉，沙拉大拉帕勒，勒，最后也是有一个啵的那个音的口型。沙拉大拉帕勒，沙拉大拉帕勒。下边这个就是那个特殊的。你一看前头3横调，这就有点特殊，你就记住，这3横调一特殊就念打啊，啥拉不大打，啥拉不大打，对。下边这个记住，那个小三角念苏是娃的意思，不影响发音，所以这个念擦苏擦。擦苏擦，好，回来再来一遍啊，这是比较简单的。嘎拉不大拉，嘎拉不大拉，爬拉不大拉拿撒浪，爬拉不大拉拿撒浪，拉拉不大拉卡拉。
拉拉达拉卡拉，沙拉达拉卡勒，沙拉达拉卡勒，沙拉达达，沙拉达达，擦耳素擦，擦耳素擦。咱们再来练习下边的啊，卡拉布达拉西布鲁，卡拉布达拉西布鲁，卡拉布达拉西布鲁卡萨路，卡拉布达拉西布鲁卡萨路。帕拉布达拉西布就路卡萨路，沙拉布达拉那若洛卡洛，这个也是最后那个爬要发一个波的口型洛，哎，沙拉布达拉那若洛帕萨洛啊，我读错了啊。沙拉布达拉那若洛帕洛，沙拉布达拉那若洛帕洛，沙拉布达拉那若洛帕洛，最后一个注意是那个特殊的念达的那个啊。沙拉布达达那若觉萨觉，沙拉布达达那若觉萨觉，沙拉布达达那若觉萨觉。好，这四个咱们再来两遍啊。卡拉布达拉西布鲁，卡拉布达拉西布鲁，帕拉布达拉西布鲁卡萨路，帕拉布达拉西布鲁卡萨路，沙拉布达拉那若洛帕洛，沙拉布达拉那若洛帕洛，沙拉布达达那若觉萨觉，沙拉布达达那若觉萨觉。对，好。过来，咱们练例词。第一个，你记住，喧宾夺主，就是看到下家字拉就读平声拉，一声的拉，所以头一个就简单了，就是撸，哎，民歌、山歌，这个歌，哎，就是撸。第二个是现代的词了啊，落。说现代词儿，原来那个古代也有闪电哈，也有闪电，不知道闪电是不是这个电，还没注意过，还那个经常还没注意过。但是看他现在用的好像就是那个现在的电啊，不知道是不是一个字。第三个，注意啊，落，哎，实际上你这个愿意把后边那个嘎那个咯读出来，读带上也行，就不发出来，读一个咯的那个口型，落，读念，像我们读书念书就是这个落。下边一个露，灌水倒水，哎，从软瓶往杯子里倒水露。第五个是来吧，脑子，这个脑子就是这脑髓，就是那七六拐弯那个跟豆腐似的那个东西，
是那个物质的脑子，不是指说你动脑子，动脑子实际上是精神的那个脑子，是动意识，哎，这个是那个物质的脑子。第6个是拉波，哎，这发音都很好发，就是跟这个单词呢结合一下。拉波是吸的，吸是指的那个液体的吸，哎，不是指的那个比如说地广人稀，不是这个，不过它可能也可以这个借用，就是指的那个液体浓度的吸稠的那个吸。第7个是懒惰，回答是动词，这个懒呢就是回的意思，哎，懒就是回的意思。第8个拉妈，他这写个大喇嘛，实际上不用写大喇嘛，在咱们汉人呐，这就是个误解。一叫喇嘛就是什么呀？所有配那个红衣服、剃光头的都是喇嘛。实际上这是个误解。实际上是什么呢？喇嘛是上师，这个拉啊是上的意思，拉是上的意思。妈呢，相当于人的那个八，什么什么八，什么什么妈，哎，这个都是代表，这就是个名词。上人，这个咱们不说那个什么什么八就代表人嘛？这个字直接意思就是上人、高等人，这个高水平的人，哎，高手，对，就是这意思。哎，喇嘛实际是这意思，相当于咱们汉语里的什么呀？和尚。你说这也碰巧了，他呢这个喇嘛呀，本来是上师，那是位置很高的。你那个就是你这里头就说要很厉害才能做上师的，要按照密宗传统要有什么这个传承的这些。但是汉人呢，就把所有的这个藏族出家人都叫喇嘛。我们汉传正好有跟他对应的词儿，和尚。这个和尚本来就是上师的意思，和尚就是这个很也是高手。哎，像这个一个寺里头啊，不一定有一个和尚，你可以有住持，甚至有方丈，但是你不一定称得起和尚。和尚实际上是教授师，那个就是很厉害的，那才叫和尚。结果呢，咱们汉人呢，把这和尚就是教外的人也给这个通俗化了，所有剃了头的全叫和尚。那个喇嘛呀，就相当于咱们汉语这个词，就本来你要是在藏传里头啊，喇嘛那个拉嘛那是那个上师，哎，是很少有的。结果呢，我们给误解了。我们汉地的这和尚也是，你看一个山上可能才有几个和尚，哎，我们也误解了，称所有的出家人都叫和尚。这两个词挺相似，这个遭遇挺相似。这是喇嘛。下边一个啊，罗切，罗没变，后边这个切注意啊。第一，卡雅大本来是读茶，但是呢，字母表第3竖行那个卡查塔巴查这5个字母呢，如果放在第2个音节，就变成不送气，而且变成一声，变成平声。这样的话呢，茶就变成了扎，扎跟拼起来就是倔，哎，沙呢又把调摁下去，所以成了倔，罗倔，哎，这是它的音变。然后呢，这就是智慧的意思。这个经常有人把这个起作名字，所以呢就直接译音叫洛哲，哎，就是罗倔，就是智慧。下边一个勒钦，哎，咱们前头学过，钦是大，这个勒呢，勒不是一种这个力量，一种一种神奇的力量嘛，哎，就这个人力大就是伟大。这个罗切啊，也说一下。罗切这个罗呢，主要的意思是心，你也可以记在那，这样帮助这个理解以后经文也有好处。罗主要是心，那个切后边那个呢，主要意思是商量，
哎，心众生都是心，这个大家呢一块商量，这叫智慧。哎，下边这个再看第二行过来，注意啊 ，lobpan， 就是上课的课，我们现在学藏文课的课，哎，就是课 lobpan。这个也说一下，前边那个 lob 是学习的意思，lob是学习，教学那个教也是这个字，就是学跟教是一个字，哎，学跟教是一个字。lobpan， 哎，就是上课的课。下边呢，你看啊 ，lobkang， 康是什么呀？哎，房子，这个学习的房子，教学的房子，哎，就是教室。lobpan 啊，不是 lobkang， 下边一个 lobja， 你看后边这个本来应该念茶，下边加额数不影响，但是呢，卡放在后第二音节，变成不送气跟平声，所以读 lobja。扎呀是院子，后边这个扎是院子。如果单独读就是茶是院子，哎，学习的院子就是学校啊，这个很形象的啊。第14个是 lobjo， 这个后边这个本来是抽包是那个朋友，抽就是朋友啊、伙伴啊、作伴的，这个学习的伙伴就叫同学。第15个，这是那个特殊的啊，这个字呢也比较这个常用，你就用这个字记这个特殊的也可以。一看上边3横照，就好像这个水里头，哎，这个照出来个月亮一样，哎，这就是月亮。打瓦，对，所以那个好多女孩子起这个名字叫那个打瓦，哎，就是这个，就是月亮，哎，月亮很这个漂亮了，哎，这个藏族那后边那个月呢是年月的月，哎，年月的月也是它，因为那个日月呀，就是从那个日月，这个来取过来的。第16个是迭搭歌舞，单独的那个卡日啊也是歌舞，单独那卡日就是歌舞。那个迭呢，迭主要是念诵的意思，念诵。那样的话就是后边那个卡日呢主要是舞的意思，哎，前边念诵，后边那个后边那个是跳舞，合起来歌舞。第17个好读了，哈就是那个吃的那个盐。第18个是瞎猫是帽子。把这个瞎猫戴到头上了，哎。下边一个也好读，瞎蛙，有时候这个蛙呢，它那个省略了不读，就直接读成一个长音瞎，那是后边那个另外一种读法。咱们练读音就练这个瞎蛙就行了。路，一般是指那个公路，路一般指公路。最后一个叉巴，哎，刚才不是说那个茶不是院子吗？这就是在那个院子里的人哎，可能那个时候啊，那个一家一户啊都是一个小院子，就那个寺庙的那个院子呀，啪，一说这是哪儿啊？是内院那个院子里的，哎，我估计院子里的人都是这个僧人。
整个这个咱们再读一遍啊。第一个啊，注意噜噜落落，第三个落落路路来吧来吧拉波拉波懒落懒落拉妈拉妈罗切罗切勒拼勒拼罗潘罗潘罗康罗康罗扎罗扎罗做罗做打哇打哇叠嘎叠嘎哈哈下猫下猫下哇下哇插吧插吧，休息一下休息一下，咱们再来这个学一会儿啊。下边剩东西不多了，咱们就这样把刚才这个新课呢再过一下，然后把最后那个句子读一读就行了啊。翻到这个50页，咱们先把刚学过的新课再读一读啊。50页注意看了啊，我们开始读。这个记住下家字拉喧宾夺主，一共8个字，这是又是一句这个拼音规则，是这个因为这个拉呢比较特殊，所以用这种特殊的语言呢提醒大家，就是不管谁一带上拉就变成了拉，读这个客人的字儿，读这个下家字的字儿。咱们来读啊，拉噜落隆拉噜落落拉落浪路拉浪隆拉落隆绿打夺别，传统民族法沙拉大拉。注意这个读拉不大的时候啊，这个拉已经读成一声了，就不读原声了，就是因为它一带帽不就读一声吗？就是嘎拉嘎拉大拉，就是拉一开始就读一声了，嘎拉不大拉哈拉大拉拿撒浪哈拉大拉拿撒浪ရာ拉大拉卡拉ရာ拉大拉卡拉沙拉大拉塔勒沙拉大拉塔勒沙拉大达沙拉大达擦耳朵擦擦耳朵擦卡拉大拉十九路卡拉大拉十九路卡拉大拉十九路卡萨路卡拉大拉十九路卡萨路沙拉大拉那若洛帕洛沙拉大拉那若洛帕洛沙拉大达那若觉撒觉沙拉大达那若觉撒觉例词噜落落第三个落
路来吧拉波懒路拉吗罗坠知约坠罗坠勒拼罗潘罗康罗扎罗座打哇叠嘎哈下毛虾哇虾，就是括弧里的那个读音，有时候他就直接读一个延长一点就完了。最后一个是塔巴，这个有像扎巴老师那个扎巴呀，不是这个塔巴，它是另外一个词，是这个叫著名的有名的也叫塔巴，那个是另外一个词。下边呢有这个口语对话的句子，咱们也来练习读一下啊。第一句是这个 K 让是您你，这个卡巴咱们讲过，卡是相当于汉语里的和什么，卡巴这个卡巴就是什么哪儿怎么回事。这个然呢咱们也讲过，然就是往哪儿去，往哪儿去，它指前边那个事儿。太吧是去，说你去哪儿了，这个就是这么个意思。咱们来读啊，K让卡巴尔太吧K让卡巴尔太吧您到哪里去了啊？第二行是回答，说哪就是我了，说上哪了呢？上罗布康，罗布康就是这个学习的房子，就是教室，然后还加一个囊了。咱们讲过囊是里头，我到教室里头去了啊。拉跟那个然的意思一样，就是往哪儿去，冲着哪儿去，进哪儿里头，表示方向。然后这个沁吧，沁是走嘛，走去。银就是你是上哪儿去了啊？不是，我是上那个教室里头去了，这么个意思。咱们来读啊，拿罗康囊了沁吧印，拿罗康囊了沁吧印，拿罗布康囊了沁吧印，拿罗布康囊了沁吧印。行，他比较熟练了。下边一个说 K让卡瑞切嘎沁吧 ，K让还是您卡瑞也是这个什么，就是一带这个卡你就知道这就是问怎么回事。切嘎这个切咱们前头讲过，用的非常广泛，就是做，相当于汉字那个就是立人的古字反文那个做，也有那个立人就是做工作的那个做，就是咱们汉语这两个做的区别，就是那个立人古字反文的那个呢，表示做一些具体的事情，那个工作的做呢，表示做一些这个比如说作文啊，这个比较抽象的事情。这个上面那头呢，这一个词全概括，就是做，这个用的非常广泛。切嘎就是问话了，就是你做什么呢？沁吧是去，你去做什么去了？你干什么去了？就是。K让卡瑞切嘎沁吧。K让卡瑞切嘎沁吧。K让卡瑞切嘎沁吧。K
K랑 카레 체가 침바. K랑 카레 체가 침바.下边回答说我曲意是藏文，垂咱们讲过，这个垂是什么呢？一张纸一个笔，这就是写。我写，信吧印就是我是去写藏文去了。这倒着来，动词放后边，宾语放前头。说曲意垂嘎信吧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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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跟上了啊。下边还有下边一句是塔是现在，今天现在塔。虽然还是您，卡巴尔还是什么？太也是去，也是走，就是现在你到哪儿去啊？说这个。前头那个是乐，就是你是上哪儿去了？那是讲这个现在以前的事儿。现在是问，那你现在，刚才你是到教室去写藏文去了，现在你上哪儿去啊？现在你往哪儿走啊？说他可以让卡巴尔泰嘎。他可以让卡巴尔泰嘎。他可以让卡巴尔泰嘎。说捏康了左个印什么意思呢？说还是我捏康是这个睡觉的房子，是宿舍，拉是往这个房子里去，表示方向。着是走，着是走，这个词儿也用的很，在佛经里头也很平常的走。着地，这表示它是一个动词，因就是这么一个习惯性的带了吧。我要往这个宿舍里去，我是要到宿舍去。捏康了着个印。捏康了着个印。捏康了着个印。翻过来，太就是去走，就是个习惯性的，那就再见。咱们来读一读啊，从第一句。你看他这个第一句前头的是半个括弧，前头是嘎，第二句是咔，其实在藏族里头就代表1、2，就好像那个英文的 ABC 似的。英文的1、2、3、4就是 ABCD，这呢就是嘎咔咔拿，就是藏文的 ABCD，藏文的1、2。第一个人这么说，第二个人这么说，下边又是第一个人说，下边又是第二个人说，嘎咔就代表1、2。下边咱们来读啊。K랑 카발 테바. K랑 카발 테바. 나 롭칸 낭라 침바인. 나 롭칸 낭라 침바인. 나 롭칸 낭라 침바인. K랑 카레 체가 침바. K랑 카레 체가 침바. 나 피 체가 침바인. 나 피 체가 침바인. 나 피 체가 침바인. 다 K랑 카발 테가. 다 K랑 카발 테가. 나捏康了左个印。
阿涅康拉做个音，太啊，下边这个练习里头呢，跟这个句式差不多，它是说别人，这个是说你我，用第一人称，所以最后是用引，这是第一人称。这个呢是说别人，空是他，所以呢后边用松，松就是走了，就是完成时的意思。这个第一句是空就是他，卡巴还是哪儿，信就是去，送就是去了，去过了，送是这个走过了。说他去哪儿去了，他到哪儿去了，就是你也可以在后边标上说他到哪儿去了。空卡巴庆送，空卡巴庆送，空卡巴庆送。下边是回答，说他到哪儿去了呢？说这是空罗布康囊了庆送，这就是罗布康是这个教室，囊了是里边，庆送是去了，说他到教室去了，说空罗布康囊了庆送，空罗布康囊了庆送，空罗布康囊了庆送，到教室里边去了。下边又是一句问话，说空他卡瑞什么，切大做什么庆送，他去做什么去了，他去干什么去了。空卡瑞切大庆送，空卡瑞切大庆送，空卡瑞切大庆送。下边回答说空罗布参罗嘎庆送，就是他罗布参是克，这个洛是读。我那个时候记这个洛就是怎么记呢？你看他那个鸡字是嘎，嘎好像竖着有这么2-3行，这个古书嘛就读，竖着这个读书，罗嘎就读，庆送就是去了，他去读这个课文去了。这个空罗布参罗嘎庆送，空罗布参罗嘎庆送，空罗布参罗嘎庆送。下边一句问的是空，然后罗布参这个课，卡瑞什么课，罗嘎读庆送，他去读什么课去了？说他去读这个课文去了，他读什么课文啊？就这意思。他去读什么课文去了？空罗布参卡瑞罗嘎庆送，空罗布参卡瑞罗嘎庆送。咱们读慢点啊，空罗布参卡瑞罗嘎庆送，空罗布参卡瑞罗嘎庆送。或者是咱们读半句啊，空罗布参卡瑞怎么读啊？空罗布参卡瑞，空罗布参卡瑞，罗嘎庆送，罗嘎庆送，空罗布参卡瑞罗嘎庆送，空罗布参卡瑞罗嘎庆送。最后的回答是皮译给罗布参，皮译是藏文，给是课，罗布参是那个给是的啊，给是的，罗布参是课，藏文课，罗嘎是读，去读藏文课去了。皮译给咱们还读半句啊，皮译给罗布参来一个，皮译给罗布参，皮译给罗布参，罗嘎庆送，
罗嘎轻松，连一下试试啊。其余给罗盘罗嘎轻松，其余给罗盘罗嘎轻松。好，咱们再来把这几句3句对话读一下啊。空卡巴尔轻松，空卡巴尔轻松，空罗布康囊了轻松，空罗布康囊了轻松，空卡热铁嘎轻松，空卡热铁嘎轻松，空罗布参罗嘎轻松，空罗布参罗嘎轻松，空罗布参卡热罗嘎轻松，空罗布参卡热罗嘎轻松。皮衣给罗布参罗嘎轻松，皮衣给罗布参罗嘎轻松。好，下边这个轻松一点，读一读短的这个生词，主要是练练发音啊。第一个是拉破，拉破，哎。第二个读音是破，破，哎，4声要降下来。拉破，拉破。第二个塔啷，塔啷，塔啷是这个牛，塔啷是牛，塔啷是牛。第3个是啷亲，啷亲。注意啊，啷亲不是大牛，是大象。可能啷亲是大象。第4个是啷巴，啷巴啊，啷亲。后边是那个 a 跟 n 是 n 嘛 ，n 7 n 亲，哎，你把那个汉语拼音写上，7 n 亲，啷亲大象，不是经常那个什么幻化出大象来，瞎子摸象，哎，都是这个啷亲，哎。第4个是啷巴，啷巴。第5个是拎车，拎车，拎车，哎，你要是怕记不住，你就那个用不用标音呐？拎，了，音，拎，对吧？这个是1声，因为那个拉变成1声了。拎，吃，吃，就是这样，是吧？吃安餐，吃不对了，吃是要带这个 h 的，是吧？哎，吃安餐，拎餐，哎，拎餐，拎餐，下边一个拎嘎，拎嘎，后边这个本来读卡，但是呢，哎，那个竖行第3行的字母放在第2个音节，不松气变平声，所以变成拎嘎，拎嘎，拎嘎。那个藏拉萨城里头，在这个西头有一个罗布林卡，听说过吧？罗布林卡是解放以后政府给这个达赖修的夏宫，就是他冬天他不是在那个布达拉山上吗？哎，布达拉山上那个就是最漂亮的那个宫。到这个我想一下，这是夏宫还是冬宫啊？你一下就糊涂了。夏天在山上凉快哈。修的是在平地。冬天在平地啊，反正现在也想不清了，就是在平地给他修了一个宫，
哎，这就是可以这个找着季节住。这个宫呢叫罗布林卡，罗布是宝贝，林嘎是公园，所以就是宝贝园，哎，叫罗布林卡，就是这个林嘎是公园的意思，哎，园子公园，林嘎，罗布林卡的那个林卡就是这个。下边一个啊，龙秀，这可不是龙树啊，这是龙，这个龙啊，注意这个可以学了，这个龙就是风。咱们前头不是头几课咱们就说过，说地水火风是沙丘美龙，哎，这个就是那个龙，沙是这个对吧？沙丘西乌丘沙丘，这是地水，火是美是吧？哎，马枕抱美，沙写的就丘，哎，沙就是单独一个字母，沙丘美龙就是这个。上边这个是个什么意思呢？啊，上边就是ရာ，是上加字ရာ，下边一个拉，哎，然后是写就，然后啊拉变成一声，所以是龙，沙丘美龙，这是火，龙就是风，地水火风，这是组成世界的四大元素。龙秀是力量，这个可能就是风力，这可能算一个现代词儿，也许古代也用吧。龙秀，下边一个是罗阔，再下边是罗内，再下边一个是罗康，这个罗是电，康是房子，可能是不是这个发电厂啊什么之类的，这都是现代词，咱们就光练读音就完了啊。以后咱们这个专门目的明确，以后咱们就是学古藏文，读这个佛经，现在这些咱们练练发音就行了。下边这个啊，罗处，最后一个是拎包，了拎包，这个记住，这个佛经里头经常有傻瓜、蠢人、笨蛋，哎，我们凡夫啊都是这蠢人，凡愚都是愚人。这当然了，这个在这个藏文里头就是当那个就是真是那个就是傻子呀，什么是当这个人，但是实际上我们就是这个傻子了啊，整天没有的东西乱追逐，哎。好，咱们再读一遍啊，拉破，塔啷，啷钦，啷巴，拎差，拎嘎，龙秀，罗阔，罗内，罗康，罗处，拎包，好，这节课就学完了。学完了，咱们看啊，再这个读一遍吧。最后咱们再读一遍，新课嘛，多读啊，读一遍咱们就结束啊。翻回50页，有什么问题吗？没有。好，50页，咱们把整个课读一遍啊。拉，噜，不对，龙，拉，噜，拉，浪，路，拉，
浪龙，这就是那个风啊。拉落龙绿打躲叠，传统民族法翻过来啊。嘎拉达拉爬拉达拉拿撒浪爬拉达拉拿撒浪雅拉达拉卡拉雅拉达拉卡拉沙拉达拉帕勒沙拉达拉帕勒沙拉达达沙拉达达擦额苏擦擦额苏擦卡拉达拉西就路卡拉达拉西就路卡拉达拉西就路卡萨路爬拉达拉爬拉达拉西就路卡萨路沙拉达拉那若洛帕洛沙拉达拉那若洛帕洛沙拉达达那若叠沙叠沙拉达达那若叠沙叠。好，翻过来例词。路来吧拉波冷落拉吗落这勒亲落餐落康落做打哇叠嘎哈下摸虾哇虾塔巴下边是例句啊。키랑 가발 태바 나 롭캉 낭라 침바인 키랑 카레 제가인不对了啊。키랑 카레 제가 침바 키랑 카레 제가 침바 나 피이 제가 침바인 타키랑 가발 태가 나 니에캉라 조게인 태야 콩 가발 친송 콩 롭캉 낭라 친송 콩 카레 제가 친송 콩 롭찬 로가 친송 콩 롭찬 로가 친송
空罗布参卡热罗嘎轻松，空罗布参卡热罗嘎轻松，体育给罗布参罗嘎轻松，体育给罗布参罗嘎轻松。好，最后的单词读一下啊，拉破，拉破，塔浪，塔浪，浪亲，浪亲，浪巴，浪巴，灵参，灵参，灵嘎，灵嘎，龙秀，龙秀，罗阔，罗阔，罗内，罗内，罗康，罗康，罗铺，罗铺，轮包，轮包，这个轮包佛经里用的也比较多，像这个咸鱼经，就是智慧的人跟这个愚痴的人的故事，这个经常也是这个讲一些故事啊，举些例子啊，轮包总拼音哈，轮了想一下啊，晕我还没找着了，了不对，O E 对了 O E， 然后加一个 N 是吧？O E N 对，然后是医生，包是就简单了，波也是一声，N 晕轮包，